这是一辆全新下的4驱越野升降顶房车的额头升降顶房车的一个版本。大家好，我是宇宙，一名会拍视频的房车体验师，累计为570名房车用户提供改装建议和定制服务。今天大家来感受的就是这辆基于大通 T90 4驱越野底盘改装来的房车哈。它采用的是骑行家的家族化的这个设计，额头升降顶的设计啊。额头顶升上去了之后，小额头瞬间秒变大额头，比国内最大的额头床的额头床睡得还要舒服啊。那么今天跟着宇宙的镜头来把它感受一下。目前这款车改装完毕呢，是5.95米的长度，宽度呢是2.2米，车高是2.73米，2.73米的一个车高。全铝的车身结构给这款车带来更加轻的重量，也就意味着它的油耗也能控制到同级别最低啊，比较的优美哈，它的这个造型。大通 T90 这个当红炸子鸡的底盘呢，也是比较的受网友的喜欢。双涡轮增压发动机啊，8AT 的采孚的变速箱，博格华纳的智能4驱系统啊，高速2驱，高速4驱啊，自动模式啊，低速4驱。打到低速4驱之后呢，我们后桥差速锁啊就生效啊。那座椅呢都是这种运动座椅啊，比较的这个范儿还比较的好啊，中控的大连屏啊，内饰呢都是真皮的一个包覆啊。一键启动、定速巡航、电子手刹啊，该有的都有了。来，我们来看一下整个车身的一些设计。户外的是3米的遮阳棚、加水口和高圆形的抽拉的柴油灶啊。海拔5000米呢，也能轻松的炖上一锅牦牛肉。尾部的话是一个后备箱啊，我们这是合法背载啊，公告上有这个东西，合法背载啊。12伏的变频空调的室外机啊，这个是倒车雷达。倒车后摄像头，这个马桶的抽拉舱和这个救援牵引钩，这个都是一体的这个保险杠啊。这一块的变现啊，3470的加长轴距，1750的后轮距还有一个房车专用底盘。好，外观咱们就看到这儿，直接上内饰。进门的位置呢，安装的是一个伸缩的脚踏板啊，然后呢一个双层门啊，双层门可以单独的锁止哈，这个是金刚纱网啊，金刚纱网。来一踏两踏，好，这个就是额头床了。来，我们感受一下它的这个额头床的升降哈，升上去之后呢，我们可以轻松的坐起来穿衣服，坐起来为爱鼓掌啊。让爱情尽情宣泄，让3胎提前到来。如果大家知道国内的一些房车呀，尤其这种依维柯的额头房车呀，额头都是太低了，非常压抑，跟这个火车卧铺一样。那么我们采用了这样一个额头升降的技术，哎，看是不是非常的优美啊，非常的优美。来，我们下去看一下它的升起来了之后的这个外观。来。就是这样家族化的额头升降顶的设计，它运用在了依维柯的欧胜、大通的 T70、大通的 T90， 50铃的单排啊，和这个福特的吕小 T 啊，福特的新全顺的这身上，所以说家族化的额头升降顶的设计也是非常成熟的啊，防水耐磨抗紫外线，使用寿命至少是10年以上啊，大家不用担心它漏水啊，不漏水的，不漏水。上面呢还有一个大号的天窗，内饰呢都是这个 GMT 的汽车级的内饰，都是热压件，都是扣件扣在上面的啊。然后呢，整个内饰呢采用的是这个原木色的亮面板啊，今年非常流行的一个板材啊，看上去非常清清爽爽的啊。然后呢，往后走的话就是高位的花洒不锈钢的洗手盆，800瓦的电磁炉，柴油冷空机、柴油热水器，还有一些抽屉，双开门的冰箱，冷冻冷藏，还有分区控制。上面呢还有一个大衣柜哈，大衣柜呢能放不少东西哈。然后呢，独立的卫生间，配备赛德福德可旋转的马桶啊，都是一体的这个卫生间啊，品质还是非常 OK 的。上面呢还有双向的换气扇啊。我现在感受一下啊，我是一个1.74米、140斤的个子站在里面，是不是前面还能站一个啊？还能站一个。作为认证，我是宇宙啊，您最贴心的房车销售啊。
就这款车宇宙手上有一点权限啊，能尽量的能帮助大家啊。最低的这个价格提到心仪的房车啊。然后呢，这个也能实现前后贯通。你看后边还有非常富裕的空间，这两个座椅呢也都有比较好的一个倾斜的角度啊。这是一个旋转的延长桌子，桌子板可以延长到这边来，比较大的一个桌子。后边呢是一个纵床，纵床现在是一个长度1.88米，1.88米，宽度后边能达到1.1米，前面呢可能是90公分的一个尺寸啊，它是一个不规则的形状啊，睡下1到2个人是没什么问题的啊。后边呢就是这个12伏 KME 变频空调的势力机了。目前这款车是一个顶配的车型，现车只有一台啊，现车800安的磷酸铁锂电池，10度电，500瓦的太阳能板啊，3000瓦的冲力变一体机啊，110升的净水箱，45升的污水箱，马桶自带20升的黑水箱啊，柴油暖风机、柴油热水器、柴油灶。其实说大房车上有的东西它都有啊。喜欢这一款现车吗？目前这一款车终端，宇宙车手上的权限还比较大一定能帮到大家喜欢这款车的车友。好，那么我们把顶降下来，就结束今天的这个视频介绍再给大家报一个喜啊！宇宙2022年的这个全国的这个销量是137辆很多车友和这个我们的同事都说你应该是中国最牛叉的这个房车销售了137辆一年，很厉害了有的厂家可能一整年还做不到100多台车，你一个人就干到了137也是感谢大家的信任，我也不会辜负大家对这个宇宙的喜爱争取呢将最好的产品最优质的讲解和最完善的这个定制让大家舒舒服服的用房车。好了，那本期视频就到这儿，我们下期再聊，拜拜。